几乎每个人身上都有少量的寄生虫，因为寄生虫可以通过消化道、皮肤感染等方式进入人体内。在这些传染途径中，大多数是病从口入，也就是说，因为携带寄生虫的食物被我们吃下去后，寄生虫才有幸在我们身体内生存，比如吃了生食，或者接触了不干净的水、不注意卫生等。接下来一起看6种可能长满寄生虫的食物。如果不是06年北京的一场大规模的寄生虫感染事件，福寿螺这种入侵物种可能还会是这个夏天夜宵江湖里的头牌。这年夏天，北京蜀国演艺酒楼开发了2道新菜品，一个名叫香香嘴螺肉，一个名叫凉拌螺肉。这道菜的食材本来应该用海螺，但是海螺价格太贵，不够亲民，也就没有销量。于是店家想了个办法，用廉价多肉的福寿螺来作为这道菜的主食材，不仅价格低，利润还高。由于福寿螺鲜活的时候肉质鲜美，一旦煮熟了反而干涩发柴，所以厨师的做法直接是焯水后切片，蘸料生吃，或者是爆炒3-5分钟就装盘。这道新菜刚上市不久，北京友谊医院的急诊室来了一些病人，这些人说起他们的症状都很相似，莫名其妙的低烧不退，头疼的厉害，恶心呕吐，有些患者出现身体抽搐、面瘫，皮肤感到强烈刺痛。患者也从开始的10个8个到后来的80个、100个。经统计，一共有160多人在这次事件中感染广东柱血线虫。流调发现，这些患者大多都在蜀国演艺酒楼吃过饭，还都点过这2道热推菜品，就此也找到了罪魁祸首。广东柱血线虫的幼虫常常寄生在淡水螺、虾蟹等动物体内。这里要强调的是，在我国南方和沿海地区，人体感染并不罕见，因为福寿螺的带虫率非常高，体内的寄生虫甚至多达6000条。很多人都听说过2006年的这场感染事件，这里再次带大家回顾，也是为了警钟长鸣，毕竟健康第一，口感第2。如果你看过《荒野求生》或《现代鲁滨逊》这样的节目，就会知道人类为了生存，通常要吃掉各种各样令人感到恶心的东西。澳大利亚的一名年轻小伙的死亡就给人们敲响了警钟。在一次朋友聚会上，巴拉德接受了一个不同寻常的挑战，把鼻涕虫活着吞下去。他认为最多也就是出现肚子不舒服的情况。然而吃下鼻涕虫几天后，巴拉德开始感到双腿剧痛。医生很快发现他感染了鼠肺虫，这是一种通常发现于啮齿动物身上的寄生虫，但如果鼻涕虫与蜗牛摄入了老鼠粪便，也会携带这种寄生虫。寄生虫穿过萨姆的身体组织，通过脊髓往大脑上爬，边爬边吃边破坏，在大脑里来回折腾。这个过程，巴拉德的大脑受损，开始出现持续头晕症状，并伴随呕吐现象。之后被诊断出患上了严重的嗜酸性脑膜炎，这导致他昏迷了420天，并且颈部之下完全瘫痪。在医院经过3年的治疗以后，巴拉德终于出院，但此时的他已经无法融入正常生活，因为这次感染还远没有结束，随之而来的各种症状都足以要了他的命。他会时不时的抽搐发烧，不能进食，必须靠饲管维持生命。2018年11月，距离巴拉德吞下那条致命的鼻涕虫8年后，在朋友与家人的陪伴中去世，享年28岁。